各位网友，你哋好，欢迎大家收睇《心灵鸡汤之路加福音》研读。我系苏永业牧师。今回我哋继续思想《路加福音》嘅信息。我哋去到《路加福音》第八章四节至到十五节，个题目叫做同种不同命。或者我哋首先睇一睇呢一段经文先。路加福音第八章四节至十五节，当许多人聚集，有人又有人从各城里出来见耶稣的时候，耶稣就用比喻说：有一个撒种的人出去撒种，撒的时候有落在路旁的，被人践踏，天上的飞鸟也来吃尽了；有落在磐石上的，一出来就枯干了，因为得不着滋润。有落在荆棘里的，荆棘一同生长，把它挤住了；又有落在好土里的，生长起来结实八倍。耶稣说了这话，就大声说：有耳可听的，就应当听。门徒问耶稣说：这比喻是什么意思呢？他说：神国的奥秘，只叫你们知道；至于别人，就用比喻叫他们看也看不见，听也听不明。这比喻那是这样，种子就是神的道，那些在路旁的，就是人听了道，随后魔鬼来，从他们心里把道夺去，恐怕他们信了得救。那些在磐石上的，就是人听道，欢喜领受，但心中没有根，不过暂时相信，及至遇见试炼后，就退后了。那落在荆棘里的，就是人听了道，走开以后，被今生的思虑、钱财、宴乐挤住了，便结不出成熟的籽粒来。那落在好土的，就是人听了道，持守在诚实善良的心里，并且忍耐得着结实。啊，不知庐山就真面目，只缘身在此山中。在我未入退休之前呢，我曾经在窝福堂侍奉过。不少人觉得，哇，窝福是一个增长非常迅速的教会。在十年之间，教会从300人呢就增长到1500人。另外又开始很多的分堂，每年有100多人呢是受洗。这似乎呢是叫人鼓舞的数据。但是不是呢？当我们看看以下的数字的时候，或者我们有不同的感受。在2009年8月，当年总共有30位弟兄姊妹洗礼，但是没几耐，有5位已经不再出现，是占了 16%。 2009年12月呢，总共有48位弟兄姊妹洗礼，但其后呢没几耐有6位就不再出现了，是占 12%。 2010年4月总共有25位洗礼，但其中5位不再出现，是占了 20%。 可以这样讲法，由2009年8月至2010年4月，或者在这一年之间呢，总共有103位弟兄姊妹洗礼，但其后呢有16位不再出现，个流失率是 15%。 我们再来看看另外一个统计，是有关会友参加崇拜的时候迟到的情况。在2010年平均迟到10分钟的人呢是 17%， 迟到10至12分钟的呢总共有 13%， 迟到超过20分钟呢总共有 7.5%。加埋嚟讲，如果你睇睇迟到系十分钟以上嘅咧，总共有37.5%。嗱，我唔知有边间学校、有边个公司嗰啲嘅学生同埋成员有咁嘅情况，100个人当中竟然有差唔多38个人迟到嘅，你话反映咗一个乜嘢问题咧？我相信窝福堂并唔系唯一咁样嘅教会。不少的教会可能比窝福堂的情形更加恶劣。
在路加福音第八章十四至至十五节讲到四类不同的信徒，他们都在天国路上，不少人就走了一下就迷失了。中国人说一样米就养百样人，耶稣讲这个撒种的比喻就讲明同一个种子就有不同的生命。所谓种子就是指到领受神的话语，听到神的话语，但不同的人听到神的话语之后就有不同的反应了。今天我们看一看你和我是属于哪类的信徒呢？首先我们看一看撒在路旁的第四节至第五节。当许多人聚集，又有人从各城里出来见耶稣的时候，耶稣就用比喻说，有一个撒种的人出去撒种，撒的时候有落在路旁的，被人践踏，天上的飞鸟又来吃尽了。路加告诉你听，有好多好多人聚集见耶稣。希腊文的文法呢，是好能够将当时的情形讲出来。他说那些人扒住的，一路的走来找耶稣，在各城各乡一路出来聚集见耶稣。因为希腊文是有个 present continuous tense， 是不断的，是不住的。留意啊，他们来见耶稣了，不是有委身的心智，就好像看 show 一样嘛。于是就用了一个比喻去描绘不同类别的信徒了。第一类是什么呢？撒在路旁的。我就觉得奇怪呢，那些种子怎么撒在路旁呢？原来在巴勒斯坦，他们耕种的方法有点像我们中国人，长长窄窄的田地，两旁就有行人路作为淋水施肥之用。我们香港的新界人称叫田基。犹太人通常有两种不同撒种的方法。第一个呢，就自己个撒种人背住个袋，然后伸手就个袋将个种子撒在田上。因为有风啊，啲风就吹风吹嘅关系，有啲种子落喺路旁呢一啲都唔出奇啦，落咗喺田基一啲都唔出奇。第二种方法呢，就用啲雷子嗰啲雷啊，尤其是呢比较阔大嗰啲田地呢，佢哋就往往利用啲雷孭住一个袋，袋里面呢就有一细细个嘅小窿。当个雷子一路行嘅时候，嗰啲袋里面嘅种子就从个袋里面流到个田地里面。所以有啲跌落路旁田基当中一啲都唔出奇。当种子落喺路旁嘅时候，当然就会俾人踩啦。再者，种子系黑色嘅，多数都系黑色嘅。落喺路旁嘅时候就好抢眼啦，好容易俾天空嘅飞鸟见到。所以耶稣话：天上的飞鸟又来吃尽了。所以落喺路旁嘅种子咧，系冇办法生长起嚟嘅，左耳入右耳出，听咗乜都唔记得晒啦。所以喺第十一节至十二节咧，就有咁嘅解释啦。耶稣话：这比喻乃是这样，种子就是神的道，那些在路旁的，就是听了道，随后魔鬼来，从他们心里把道夺去，恐怕他们信了得救。呢啲人咧，魔鬼就攞走晒佢哋所听到嘅道啦。恐怕佢哋听到个福音之后，就信耶稣得救。总之就是神的话，就是这个福音。当有些人听到神的话的时候，他们的心就闭塞，以神的道入不到心，没发芽，魔鬼就趁势将个道夺去，恐怕他们信了就得救了。这个是第一类人。我们看看第二类的，落在石头上，第六节，有落在磐石上的，一出来就枯干了，因为得不着滋润。第二类的信徒就好像那些种子落在那些磐石上，我们觉得奇怪，怎会将种子撒在个磐石上啊？原来巴勒斯坦大多数是由石灰岩组成的，在石灰岩上层有一些泥就冚住晒。由于石灰岩凹凸不平，有高有低，于是在上面的一层泥呢，有些就浅的，有些就深的，有浅土和深土。表面睇嚟啊，肉眼系睇唔到嗰啲嘅浅土啊，边啲系深土，完全睇唔到嘅。于是就照撒落去啦。撒咗种之后咧，嗰啲落在深土嘅咧就可以发芽生长啦。但系落喺浅土嘅咧，下边系磐石嚟啊嘛，唔能够储藏水分啊嘛，所以嗰啲种子啊得唔着滋润，好快就枯干啦。
所以馬太福音第十三章第五節至到第六節就有咁樣描述啦。有落在土淺石頭地上的，土既不深，發苗最快，日頭出來一曬，因為沒有根就枯乾了。嗱，我哋知道種子發芽要三個條件嘛，有水分、空氣、陽光嚇，即係熱啦、熱量啦。總之落喺個淺土裏面，陽光充足，温度比較高，發芽亦都快。但因為淺土，太陽出嚟嘅時候，水分蒸發啦，根又不深啦，吸唔到水分，就好容易就枯乾死亡啦。呢個咩意思啊？路加福音第八章十三節就話俾你聽：那些在磐石上的，就是人聽了道，歡喜領受，心中沒有根，不過是暫時相信，及至遇見試煉就退後了。我哋喺教會侍奉，時常都見到呢類嘅信徒，佢嚟教會聽道、唱歌、參加團契，好似好熱心、好興奮，但佢嘅信仰冇根基，冇委身嘅心智嘅，信心膚淺嘅。路加話佢哋只不過係暫時相信，一旦遇到試煉嚟到嘅時候就失去信心。咩試煉啊？挫折咯，失戀咯，啊，失業咯，失學咯，失敗咯，埋怨神咯，啊，就話誒上帝都唔明嘅，於是就拋棄信仰。禁足于教会了。我要留意路加的用字，他特别他用领受和后退这两个字。领受这个字希腊文叫 decomai， 在路加的字里面这个字表示真心的相信，比如路加九章四十八节至五十三节和五十三节，第十章八至十节。但在使徒行传第八章十三节，路加提及到个叫西门的人呢，他一樣是領袖，但他是一向行邪術，妄自尊大。當他聽到福音的時候，信了，洗了禮了。在這裡，路加一樣用 decomai 這個字，但其實他不是真的信的。所以我們可以做個這樣的結論， decomai 這個字不是一定指誠心誠意的相信和接受福音的，有時候也可以解做虛假的信。我们再讲后退这个字， aphistomy， aphistomy 这个字可以解做沉沦，也可以解做软弱，没有沉沦那么严重，但无论如何落在石头的种子都不会长出健康的菜苗来，只要他们将来会否得救呢，这个似乎就不是这段经文所要讨论的焦点了。那我们再来看一看另外一类的信徒，有第七节，落在荆棘中。第七节话有落在荆棘里的，荆棘一同生长，把它挤住了。我哋读呢段经文嘅时候觉得奇怪啦，因为明知嗰度系荆棘，个杀种人点会杀种落去嗰度啊？嗱，我哋要知道啊，凡系耕田嘅人，首先要清理个田地，斩草除根，然后先至播种啦。我哋所睇到一幅常见嘅图画。就是什么呢？无论你多用心清理的田地，总是留下有些荆棘的种子在田地上的。当我们淋水施肥的时候，红的种子固然得到滋润，但是荆棘的种子也都同样是受惠。而且荆棘的种子通常发芽得快一点，生得快一点，所以路加就把它挤住。那这个是什么意思呢？第十四节就给我们的答案了。那落在荆棘里的，就是人听了道走开以后，被今生的思虑、钱财、宴乐挤住了，便结不出成熟的籽粒来。第一类的人是指那些根本就没有生命的人，也都没有任何的成长，连出世都没有。第二类呢，就是那些浅土的信徒，容易枯干，一下子就退后。第三类的呢，就是没有果子的，因为有荆棘将它挤住。所谓荆棘就是指到今生的思虑啊、宴乐啊、钱财咁。今生的思虑是什么意思呢？希腊文这个字呢 ，marinon 这个字呢可以解做焦虑。这个字有两个字组成，一个是叫做 marisol 即是分割，另外一个字 nous 这个心，两个字加埋就分心、割心。我们被花花碌碌的世界分开了我们的心，又带给我们无限的焦虑、担心和思虑，于是我们就不去成长了。第二个词我们要留意就是钱财了。
希腊文呢个字叫 Plutos，Plutos 系指财富丰足 （riches and wealth）。为咗生活更丰足、更有保障，不惜日做二夜做，把熟年嘅事情置于脑后。但其实所得嘅嚟系咩呢？我们清晨早起，夜晚安歇，吃劳碌得来嘅饭，本是枉然啊！我哋再嚟睇一睇宴乐呢个字啊。希腊文呢个 hedone 呢个字解做欢乐、宴乐、享受。唔少人一做夜做之后就去宴乐、欢乐。属灵嘅事情，呢啲太离地、太抽象，唔使搞啦。呢个几咁真实嘅图画，喺我哋今日个价值体系里边，呢啲嘅嘢啊，远远超过我哋对属灵嘅追求。难怪有咁多人洗咗礼之后就唔见咗踪影啦。仲有唔少人只系半条心，迟到早退之流。最后我哋睇睇乐系好土嘅第八节啊，第八节又话又有乐在好土里的生长起来，结十八倍。耶稣说了这话，就大声说：有耳可听的就应当听。首先我哋留意啊，路加嘅用咗四个唔同嘅 preposition 嘅字嚟形容四种唔同嘅心田。非常有趣嘅，第一个字咧个 preposition 叫 para，para 即系 along，para along，para 在路旁上嘅意思就喺旁边走嘅，唔系在其中嘅，呢啲即系喺侧边走嘅啫。第二个字咧 epi 就 upon 啦 ，epi 在磐石上，只系在石面上，唔系喺深土，冇入到去深土啊。第三个 preposition 咧。And middle 的意思就是 in the midst of 跻身在荆棘当中，最后这个字是 ace 就是 into 种子渗入到土里面，而且是不住的扎根于土中。唯有我们将神的话渗入在我们的心田里面，生命才可以改变和成长。落在好土是什么意思呢？十五节就是这样解释，落在好土就是人听这里持守诚实善良 的心里，并且忍耐结实。一个成长的信徒一定有下列的条件：有诚实善良的心，心要正，没有不良的动机。第二，要持守紧握神的话语的心里面，不是只是头脑的知识，而是实践在我们日常生活当中。第三，忍耐，就在患难和思念的日子里面，仍能够勇往直前，不失方向，不偏正道，以神的话语指引、安慰和盼望之源。这样我们的生命就可以结出果子来。圣灵的果子就有仁爱、喜乐、和平、忍耐、恩慈、良善、信实、温柔、节制，并且我们更加能够领人归主30倍、60倍甚至100倍。看完这段圣经的时候，我们都要问一问，我们属于哪类的信徒？我们面对属灵的光景的时候有什么行动呢？我们怎样可以突破呢？值得我们深思的。今天我们就讲到为止，下次继续思想路加福音的信息啦，拜拜。